讲科学不问先来后到，学知识让你意想不到。Hello， 大家好，我是王震，欢迎收看由江西卫视和中国科学技术馆、江西省科学技术协会联合打造的科普节目《真是想不到》。欢迎大家。最近啊，有一种动物啊是走红了网络，可以说是网红了。为什么呢？因为它被制成了各种表情包，有这样的，还有这样的，还有这样的。为什么它会这么火呢？因为小酒窝长睫毛，迷人的无可救药。它就是长成这个样子。我想问问大家，你们知道这个动物是什么吗？长颈鹿。我说这个长颈鹿很喜感，我相信很多人啊都不相信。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来自中国地理杂志社的动物学博士何长欢老师，带我们一起去了解一下这个喜感的长颈鹿。各位同学们，大家好。每个生物都是演化的完美产物，让我们睁大眼睛，一起发现它们的神奇故事。那么今天呢，我要给大家带来这种动物呢，刚才王震哥哥已经说了，长着长腿、长脖子、长睫毛啊，非常非常可爱的，那么就是长颈鹿。长颈鹿我们同学应该很熟悉啊，这个动物园里呀或者纪录片里都看过。那么你们肯定要说，哎，长颈鹿生活在非洲，那么我们国家肯定也是知道它时间不太久吧。其实在我们国家这个明代的时候啊，就认识了长颈鹿了。我接下来要问的问题是，你们知道用这个日语跟韩语怎么说长颈鹿吗？其实啊，在韩语跟日语当中呢，他们长颈鹿如果翻译成中文呢，就是麒麟。这个麒麟跟长颈鹿又有什么关系呢？啊，接下来呢，我就要讲一个故事了啊，看看长颈鹿跟麒麟有什么关系。话说在永乐十二年的时候啊，当时啊，因为有很多事件，这个郑和下西洋就是那个时候的。因为当时这个明代呀，就派了很多船队啊，去各个国家啊去考察。那么有一个船队呢，回来的时候就带了一头长颈鹿回来。因为在这个时候以前呢，我们中国人是从来没见过长颈鹿的，所以说这个长颈鹿啊，到了京城之后，简直是万人空巷啊，包括当时这个朱棣皇帝。啊，非常非常开心啊！赶紧一溜小跑的就过来看一下这个长颈鹿的真容究竟是什么样的啊！然后这帮文武百官呢，还有这个皇帝看着看着，就突然发现，哎，这个长颈鹿怎么跟这个麒麟这么像呢？那么麒麟的形象我们知道啊，它是头生肉角，身呈五色，性格温顺啊，不能骑乘，也不能说话，是一个很罕见的、很吉祥的这一个象征。然后这个朱棣皇帝听了以后就很开心，为什么呢？因为传说中啊，只有明君才会看到这个麒麟。当时还派了宫廷的画师来把当时这个场面给画了下来。屏幕上展现这幅图呢，就是当时的一个场面啊，我们看到一个人牵着一个长颈鹿啊，非常非常有意思。那么长颈鹿虽然跟麒麟挂上钩啊，但是我们现代人喜欢它们，肯定更多的是喜欢它啊比较萌，比较具有喜感，是吧？接下来我就要说一个它比较具有喜感的啊一个行为啊。我不知道同学们去动物园里有没有发现这个长颈鹿啊，走起路来它们是不是顺拐。有的同学没发现，有的同学发现了啊。不如这样吧，我就请两个同学上来，来展示一下长颈鹿顺拐走是什么感觉。哎呀，我感觉我现在站在边上好像挺尴尬的感觉啊。你看这几位的海拔，然后到我这儿嗖的就下来了啊。啊，接下来啊，我就要这个两位同学来模仿一下长颈鹿究竟怎么样这个顺拐的走啊。好，再快。再快！好，那么三位同学都走完了之后，说一下什么感觉吧。感觉挺帅的，感觉挺帅的，感觉挺帅的。来，我想问一下我们女同学，你觉得什么感觉？觉得这样走着挺难受的，挺费劲的哈。因为我们平常都是啊，抬左腿，然后抬右手哈，就那种协调性很难，对，比较这个难找到平衡。好，谢谢两位同学。
刚才这个两位同学也说了，走起路来非常费劲啊。但长颈鹿为什么要顺拐走呢？啊，我们同学可以想象一下，长颈鹿非常非常高，能长到4-5米那么高。所以说，这么高的动物，它的重心一般在身体的前方。如果它像我们人这样走路的话，它就走不稳。当它顺拐走路的时候，它就会同时三个脚趾是在地面的，只有一个脚是抬起来的，这样呢它走起路来啊就比较稳当了啊，走起路来不会摔倒。所以说这个就是长颈鹿的一个比较具有喜感的一个行为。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还是请王震哥哥啊跟小朋友去动物园里看看他们找到了长颈鹿有哪些具有喜感的行为。好，那现在呢我们马上就要出发去动物园了，想去的请举下手。好，就那位小妹妹来，你想看到长颈鹿吗？想。好，那我们就赶快出发了，3、2、1，出发！哇，今天呢，我们来到了南昌动物园啊，我要带我们同学们一起去来看一看这个世界上很神奇的一种动物。天哪，真的是迫不及待了！哇，经过了长途跋涉，我们终于来到了长颈鹿馆。我发现，在远处一看，长颈鹿就非常的大了。哎，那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你觉得长颈鹿有多高？应该比姚明高吧。比姚明高？只比姚明高吗？我跟你说，你太小瞧我们的长颈鹿了。接下来我带你一起走进我们的长颈鹿，好不好？好。现在呢，我们就来去看一看长颈鹿在做什么。但是在进去之前，我要先告诉大家，我们要小声一点，因为长颈鹿的胆子特别小，所以说我们就轻轻地过去。它在吃东西。好的，下面呢我们来问第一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这样的，您看我们这个长颈鹿它有两个脚，我想要问一下电视机的小朋友们，这两个脚有什么作用呢？长颈鹿的两个脚有什么作用，小朋友们你们知道吗？我们看完这个 VCR 之后呢，饲养员叔叔呢向各位同学提出一个问题，它这两个脚啊是干什么的啊，有什么作用？长颈鹿的两个脚就像两个痒痒挠，是替同伴抓痒用的。长颈鹿的两个脚是用来感应天气变化的。长颈鹿的脚是用来区分公母的，公的有，母的没有。那么刚才这个同学告诉我的这个答案啊挺有意思的，我先说一下这个东西究竟是什么啊，因为经常在网上看到一个段子说这个东西是长颈鹿的 WiFi啊，甚至有人跟他说啊，这个就是长颈鹿这个路由器嘛啊，这个鹿是长颈鹿的鹿啊，说这个动物园里的动物啊都喜欢长颈鹿，只要跟着它走啊就不愁手机没信号。但这个脚啊可真不是长颈鹿的 WiFi 啊，首先呢它这个脚是一种啊钙化了的软骨骨突，其实很多哺乳动物它的脚啊都是它的真皮跟表皮的衍生物。那么比如说像牛啊像羊啊，它们就是这个表皮的衍生物啊，是这个脚蛋白啊形成的。那么像这个其他的鹿类呢，就是由它的真皮形成的啊，一种骨化的。但是像这个长颈鹿的这个脚呢就不一样啊，它是这个钙化的软骨骨突。说完了它这个长颈鹿的脚，那么接下来我就要说长颈鹿这个两个 WiFi 是干什么用的啊？其实呢是打架用的。我看有的同学又面露疑惑，没关系，我口说无凭，那么咱们就上视频。我们刚才看完这个视频之后啊，我看到各位同学已经乐得不行了，这个长颈鹿这个打架的画风简直是太奇葩了。对，而且我觉得这个视频可以配个乐，不如跳舞，恋爱不如跳舞，好逗，好有喜感呀。不如跳舞，聊天倒不如跳舞，让自己觉得舒服，是每个人的跳舞。其实长颈鹿打架的时候有两个情况啊，一个情况呢就是它这个打的时候呢不太激烈啊，假如说我就扮演长颈鹿吧啊，长颈鹿走在路上，哎，然后突然呢，哎，对面有一个长颈鹿啊，在人群中看了我一眼，然后我就说你瞅啥？然后那个长颈鹿居然对我说瞅你咋地？
啊，结果我们两个就开始打了。这个比较轻程度的打呢是怎么打呢？就是两个脖子啊靠在一起，然后你推我一下我推你一下，你推我一下我推你一下，没有刚才视频那么激烈啊。这个怎么定胜负呢？就是谁站得直啊谁就胜，如果对方啊被你一推，哎，打了个趔趄，那你就输掉了。这是第一种。那么第二个情况呢，就是他打的时候很激烈啊，因为像在野外有很多雄性的长颈鹿啊，它在繁殖的时候都要占地盘啊，这个地盘里的所有的雌性呢都是它的，所以说在这个时候呢脾气比较暴躁。那么如果有一个其他的雄性长颈鹿进到这个地盘里，他们俩肯定就是像刚才视频里这样啊疯狂的打啊。怎么打呢？就是先啊双腿岔开啊，先摆一个架势，然后让自己的重心啊保持，然后就开始甩啊，左甩一下，就是甩的幅度越大，然后撞到对方的幅度就是越大，一下撞不倒我再撞一下，两下再不撞不倒我再撞一下啊，最长能撞到多长时间呢？能达到一个小时啊，一个小时一直在这甩，一直在这甩，画风非常非常奇特啊。那么甩脖子的同时，我们刚才注意到了他这个头啊会撞到对方的颈部，撞到颈部的时候，这两个小 WiFi 呢肯定也会撞到对方，这个小 WiFi 就像这个它的两个锤子一样啊，砸向对方的颈部，所以说这个力道是非常非常大的啊。我记得之前看过一个网上的一个消息啊，就是一个长颈鹿，哎，在这个国家公园里发现这个长颈鹿怎么是这样的，这么走路，然后发现它的脖子居然骨折了，但是它还很幸运啊，没有死掉。但对于大多数长颈鹿来说，其实它如果感到不行的话，就可能我的体力没对方强，它都会见势不妙就赶紧逃跑啊，不会达到这种程度的。那么除了长颈鹿这个 WiFi 有打架的作用，其实还有第二点，就是能区分性别啊，能知道你是男生还是女生，这个就很神奇了，是吧？因为比如说像我们在动物园里啊，或者是在这个国家公园里看到这个长颈鹿，那么一般我们很难分清它是雌的还是雄的，因为看外表都挺像的啊。但是我教同学们一个方法啊，一定要看它这个 WiFi， 因为在长颈鹿小的时候，它这个两个脚上边是长毛的，那么随着它年龄越来越大呀，啊，一些小男生就开始啊就打架啊，也是开始甩脖子，从小就开始甩啊，优良的这个传统。那么甩脖子的同时呢，这个 WiFi 上的毛肯定会撞到对方，久而久之啊，随着它年龄一点点增长，它这个毛呢就最后就蹭没了啊，就秃了啊。所以说，当你在野外看到这个长颈鹿的时候，哎，一看，哎，这个长颈鹿啊脚上没毛，那它应该就是雄的啊，因为雌的呢虽然偶尔也会这样打架，但是情况很少，所以说一般雌性呢这个头上是有毛的。好了，我们看完这个长颈鹿这个脚啊，这个具有喜感的地方，接下来我们要再次邀请王振哥哥跟小朋友再找一下长颈鹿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啊有喜感的地方。长颈鹿站立时由头到脚可达5到6米，体重约700公斤，刚出生的幼崽就有1.5米高，因为皮毛的颜色和斑纹与豹子有些类似，因此在拉丁文里，长颈鹿被称为长着豹纹的骆驼。在野外生长的长颈鹿寿命为27年左右，动物园里的长颈鹿能活超过29年。但是现在网络上流传着一个说法，传说长颈鹿只要做一个动作就会很快毙命。好的，下面呢我们来问我们老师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这样的，就是网上传言说长颈鹿摔倒后会死掉，然后我想问一下电视机前的同学们，就是长颈鹿摔倒后真的会死掉吗？天哪，长颈鹿难道真的一摔倒就会死掉吗？同学们，你们知道问题的答案吗？这个饲养员叔叔又向大家抛出了一个问题啊，说这个长颈鹿摔倒了会死掉，你们觉得这是真的吗？真的真的，因为长颈鹿太高了，腿又很细，所以摔了就会死。这肯定是假的，因为长颈鹿它虽然高呢，但是它身体非常健壮，听说呀它一只脚可以踹死一只狮子，所以呢它不可能因为一摔跤就毙命了。好啊，这个同学们已经给我答案了。其实啊，长颈鹿如果它摔倒的话，在明天节目中您还将看到这么长的舌头。如果你在野外看着一只长颈鹿吐的这么长的舌头，我想送你们一句歌词，那画面太美我不敢看。知道我拿一盘沙拉并没有这么简单，确实我不会这么容易放过你们两个的。吃是一定要吃的，怎么吃呢？像长颈鹿一样吃，只能用舌头把它卷进去，不能上手啊。
更多精彩，请明天下午6点继续收看《真是想不到》。